娘子也不再是从前的娘娘了，要知道自己的身份。原看你一副聪明面孔，谁知道是享福的命。自从甄嬛知道皇上把自己当成替身后，她心灰意冷地选择到寺庙里带发修行。她本以为远离后宫争斗就可以开始新的生活，怎料皇后却偏偏不让她如心所愿，还指使静白师太折磨她做各种粗活，这让她无论从生理还是心理都遭到极大的摧残。幸好还有2个深爱甄嬛的男人，在冬日里给她带来了一丝温暖。当温太医看到初恋双手长满冻疮，她心疼的连忙从药箱里找出护手霜，竟顾不上身份有别将药膏敷在她手上。好在宫女委婉地表示可以代劳，温太医才从关心则乱的紧张中清醒。而果郡王不愧是谈恋爱的高手，他知道彼时的甄嬛最需要什么，所以他给她带来了一张画卷。当昔日的好友和女儿出现眼前，甄嬛才从悲苦的心情中释放自己。王爷此画胜过旁人千言万语，在此谢过王爷厚意。我十分喜爱胧月公主，着笔还能画上几笔。后不如这样，每隔2月便画上一幅过来，请娘子品评，不知娘子意下如何？多谢。或许从这一刻开始，他将内存里关于皇上的画面删除，同时又把果郡王的信息存储到里面。就在甄嬛沉浸在某种幻想的时候，皇后带着其他嫔妃来到甘露寺祈福，而她由于太想念梅姐姐，便躲到石柱的后面偷看对方。怎料这一幕刚好被瓜六发现，只见瓜六居然不怀好意地踩到她手上，疼痛难忍的甄嬛顿时暴露了自己。没想到玲珑也不再装她的好姐妹，便惺惺作态地指责瓜六竟这般不小心，万一踩伤她能弹钢琴的玉手岂不可惜。而静白拍着皇后马屁表示，甄嬛乃是戴罪之人，即使她双手有伤，也不耽误做苦力修行。虽然主持想要为甄嬛鸣不平，但皇后却马上打断主持的言语。佛法曰众生平等，莫愁娘子也不该有例外。此刻眉庄才不管皇后的颜面，她立马向前就要将闺蜜扶起来，而被激怒的皇后当然会趁机报复。莫愁纵然离宫，也不该遭受身体和言语之辱。佛家讲究心平气和，你今日失于急躁，不能再去参拜佛像了，你就跪在这儿，好好静心思过吧。即便如此，皇后还不觉得解气，于是临走前，她要求静白继续严管甄嬛。甄嬛已经不存在任何威胁，要不是亲眼所见，也不知道她过得像个蝼蚁。比起死去，这些日子能消磨她的心智。之后，静白那是天天逼着她超负荷工作，可由于甄嬛刚出月子没几天，因此高强度的工作让她染上了肺结核。可静白却以她不想劳动为由，不仅阻止甄嬛看病，还要关她禁闭。就在他们走投无路的时候，果郡王立马给甄嬛送来了药品，并希望冬天的第一杯雪梨燕窝粥让受伤的甄嬛感受到自己的心意。不过这一幕又刚好被静白发现，直接给她扣上一个偷盗者的罪名。甘露寺里只有我和主持才吃燕窝，你这燕窝是从哪儿来的？对呀，哪儿来的？哪儿来的呀？面对大家质问，他又不能出卖果郡王，于是他谎称是从山下的便利店购买，可商店并没有甄嬛等人的消费记录。而主持为了平复众人的怨气，他只好罚甄嬛去山坡上的凌云峰修行。然而他们刚走到半路上，甄嬛就因为体力不支晕倒在了雪地里。水下的这么大，去凌云峰的禅房也来不及了，甘露寺又去不了，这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，